上地放水去啊，稻子栽完了，现在地里全过绿了，基本上到时候稻子全栽完了，就剩田间管理了。种水稻跟苞米不一样啊，苞米种完就拉倒，到秋一收。这水稻一色，从种到收啊，没有闲的时候，就靠田间管理啊。上南地咱看看有没有缺不缺水，再续点。这上面这个这是苞米地，种完出了苗拉倒了，一直到秋完事儿一收。这水稻一门你就得看住水，没水不行啊，水稻的。这到黄尖子了，上两天刮大风，硬拽的，啊，这稻叶子你看拽干了，缓两天能缓过来。这边你看，这边这场风拽的给着了，这场风挺严重啊，拽着了给。哎呦，你瞅那叶子，大，这大风也太大了。这回你好看没了给。原先这苗多绿啊！你看这场大风刮的，有的给抽死了就，风拽的连再加缺水的一旱，挺严重。这拽那什么录像，完了这整点苗给补上了。这都是刮风天的，地里缺水，风大抽的。你再搁水养着点吧，没事。你看发现这池子里头，水深的有水地方它就绿点。你看那个在陆地那地方就干巴上。大咱们这池子咱们水稻可以说主要就是在田间管理啊，就是3分种植，7分管理。这后期能打多少粮啊，得不得呀，都在这个田间管理当中。看你这家这稻子就挺绿，你这个水够用，没咋地。你看，这尖儿稍微有那么一点干燥。反正石头瞅着这苗还行啊，看，咱这苗还行，反正有点干不尖子了。这也没咋地呀。这有啥优势？这边有树啊，这场风就贴树这边刮过来的。西风，反正这风让树给顶着点儿，风能小点儿，没抽咋地。再一个，咱这水深呢，啊，这一大石头将近4亩地啊！看看这稻子扎多深根了啊！这须子哈，白花的这，扎多少深了这10多天了呗，快半个月了。今年气温低呀。这水稻说每年气温高都得挖绿了都，甩叶子了。今年还没甩叶子呢，刚缓过来，扎上根了。都是晚上零上才10来度啊，正常来说要晚上零上15、16度、16、17度，你再看看，稻子长得五的，这快了，往后气温好了，就开始长了。咱们这块地，像我们家这块地太灵性，家有2、3场地的，那都得削10块、20块，1亩多地儿一块，几分地儿一块，2、3亩地儿一块，都是一片一片的。不像三江虎林那边，大家一大片就几十场、上百场，真挺好。风拽的真没拽咋地。现在远地上那个放黄那个，就那嘎达有点杠，你看就那个有点放黄，越缺水地方越不行。